每一个人试记一下，但是这支不行了，这支给你们看一下，看一看就好。这个我先讲这个危险性了。这个链具发动以后，怎么锯？这个都很安全，唯独你这个链具不能向着头这边正直这样，要一点斜的这样。因为碰到怎么样？你碰到那个你木头碰到这边的时候，木头碰到这个地方，它会往上跳，会这样跳。所以你正面的时候，会有时候会击到自己。它危险的地方，这个角度要这样记，它跳起来没关系，就这样啊，跳到这边这样。它危险的角度是这样，这是安全的角度，啊，一定要记得。没有听懂，什么安全角度？安全角度就是这样，这个角度不能这样。向着自己身体跳起来，例如木头现在在这里，你不能拿这样斜的，对，这样跳起来会击到自己。木头一定要放在地上这样击。你说要向下是吗？不是向上向下都不要紧，就是不能这向着自己身体正对方，不要打到自己。对，他跳起来会击到自己。就要有一点侧是吧？对，要有点侧，有点侧面。这样记正常记还可以。以后到你们比较很熟了以后。要雕刻的时候，那像商银那边锯那个大桌子有没有？它不是只有锯哦，它要这样进去，要这样插进去，啊，插进去把它挖一个洞，再挖掉，里面我挖掉。那个时候这样插上就啪就跳起来，他那个挖的时候要这样先锯，碰上去，再上去，你不能这样直接插，一下去就跳起来了，啊，这个角度。这个链锯其实这个蛮安全的，就是这个角度的问题，而且你要插洞的问题。其实那个洞，你这个木头你就要挖一个洞，用链锯很好挖，你就知道它安全角度在哪里。你一定要平的上去，再起来，再插进去，这个角度。